大家好，我是一名液压工程师。我用闲暇的时间写了一个工具，我认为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工具，我把它推荐给大家。这个工具主要是进行如下的操作，的一个工具操作的。首先我们可以看到，这是4个软管总成，在使用液压传动的机器里面是非常常见的软管总成。按照我的经验的话，我设计的机器里面，每一个机器使用的软管总成大概在100到200根左右的样子。那我里面只举了4根，比如说第一根 FC481的这个 F481的这根管子，我们写成了这样。可是我们需要把它分解为左端的扣压接头、右端的扣压接头、软管型号以及软管长度这4个关键参数，这样我们才能够进行操作。因为我们买的时候，这个软管的型号它是不是扣压接口的型号要告诉别人，比如说这个型号我们买2个，然后这个型号的管子我要买1米长，这样我们买回来了之后再把它扣压在一起，才能得到这一个软管总成。以前的时候把这个软管总成分解成这样的一个东西都是手动来操作的，可是这个步骤一个是非常的繁琐，另外的一个是非常容易出错。像现在这4个，你看我手动分解的，也要不了几个时间。可是如果是100多个、200多个，甚至来讲的话，几百个、上千个的话，那就是是非常麻烦。主要还不是麻烦，主要是非常容易出错的一个事情。而且这个东西一旦出错了之后，就至少有1个或者几个管子会出现问题，是不允许出错的。那我写的这个工具呢，就是把这一个以前人为来操作的一个工作，现在由工具来完成。用工具完成，就是之前有2个好处，一个是它是非常的迅速的，另外一个也是最关键的是它绝对不会出错的。我先给大家举一个例子，然后再给大家介绍细节。这是我写的一个工具啊，我先给大家举例子，这是我刚才试过的。假设说这是我的一批软管总成，从某个地方得到的一批软管总成，然后我需要把它分解，然后我只需要把它随意粘贴在哪个位置，然后点检查数据，如果没有点检查数据如果显示为这一句，检查也完成了之后，我们再看一下，那是我刚才调试的时候留下的数据。我们看一下这软管总成清单、扣压接头清单和软管清单里面都是空的。然后这有4个，我们再点一下分析数据，那我们就可以看到了这4个。我把它对比一下，这是软管总成清单。我们有4个软管总成可以看到，因为我刚才也确实是只粘贴了4个。然后我们把数量也列在里面了，统计也统计出来了。扣压接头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总共有4类扣压接头。你看 ECA43跟18110的，这有3个、1个、2个、3个。这 EC143的只有1个， EC973的这 EC973也被统计出来了。30-16的这有3个，这个300C 的这个只有1个啊，都统计出来，总共有8个。然后软管清单，我们可以从这边可以看到，我们只用了481的管子和731的管子2类，每一类的话有2根。我们再往这边翻一点看，481的管子有2根，一根是1000，一根是1001，所以总长是2001。41，这是因为一根是20，一根是21，总共是41。所以这对我们来讲是非常有好处的。那我就知道481的管子我只需要买2米01长，然后731的管子买41毫米这么长就可以了，是吧？然后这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完成这一个步骤，我只进行了几次点击，我只是进行了这2次准确的说2次点击就得到了这一个结果。那这只有4个，那觉得可以，我手动也很快。假设如果我有非常多个比如说我这一批管子有几百个、上千个、上千根，比如说这现在有大概这么多根，我先
那我要做这个工作怎么办？我只需要点击2下鼠标。那我看到没？我已经统计出来，总共有32根。刚才在这个里面有32根。软管总成清单32根，扣押接头这里是有这么多个，总共64个。软管清单的总长有多少根也都统计出来，在这个位置。这个工具的优势在于，你1根2根体现不出优势，如果是非常大量的数据，那么它的优势是非常的明显。而且这个工具最大的特点是，不是速度快，而是它绝对是没有错误，非常的精确，这才是它的特点。那这个工具能做的事情，那就给大家介绍了，然后给大家介绍一下那个细节。首先，这个数据库，这个还有一个使用说明，这个地方使用说明是我对这个工具的一些使用的注意事项啊，使用方法的一些说明。然后数据库这个是我根据派克的这一个样本来制作的一个数据库。然后原始数据这个地方就是要粘贴，就是你得到的这个你需要分析的这个软管总成型号，不论你有多少个，你就把它粘贴在这个原始数据这个框框里面就可以了。你可以粘贴在任意位置，只有一个限制，就是要粘贴在 A1 到 A1 到 Q1000 这个范围内。只要你粘贴在 A1 到 Q1000 这个范围内就可以了。如果你粘贴在外面是不能够分析的。至于如果在这个里面的话，你粘贴在任意位置都是可以的。这表示就是任意位置都是可以的，没有关系。软管总成清单，这是我们刚才做的，这个里面就会列出在这个 A1 到 Q1000 里面我们需要分析的所有的软管总成，因为这里面是没有列序号的嘛，是吧？它在里面会把它列成序号，然后把数量什么的都体现出来，统计也会出来。这个扣押接头清单表示的意思是在这个原始数据里面，这些个所有的管子里面，它的扣押接头的个数以类型以及个数。软管清单是指这个原始数据里面所有的软管总成的软管的种类以及这些个长度啊，单个的数量啊，这些一个参数。结构介绍完了，然后特别介绍原始数据这个检查这一个功能。首先检查数据这一个功能，我们需要点的原因就是检查粘贴在这个里面的这个数据的正确性，因为这个软管总成写的正不正确很关键，如果你写错了，后面的分析结果就会错的。比如说我前面481，我写成了一个123的管子，我写错成这个，你点检查数据，它会提示出来的。你看吗？错误内容为软管型号错误，错误的位置为 A7 单元格，红色底，我还特别让红色体标注了，这个是非常清楚的。它还提示你的软管型号错误了。那我们明白的人直接检查这个东西，我们很容易就把它改正。我们把它改正了之后，再点检查数据，如果出现这一句数据已检查完成，出现这一句，那意味着你的数据是完全正确的，没有问题。检查数据完了之后，我这个工具能检查出1软管错误，2软管接头错误，比如说我这个 轻型直接头我写错了，写成 CK， 我也是能够检查出来的。这个工具你如果点检查数据的时候，你看到左端扣押接头错误，这 A8 红色底标注，它会加红色的标注，我点一下确定，然后检查一下，看到没？在左边 CK 是错的，因为没有这个，把它改正。然后我们再点一下检查数据，你就发现这正确的提示已经出来了，已经没有红色的了，这就是我们要求的。还能检查这些个后面18呀，那个扣押接头的大小啊，以及软管的管径啊，这些都可以检查出来是不是正确的。首先我们检查数据就是保证这一个东西的正确。我为什么要检查数据？因为如果你这个写错了，对后面是有影响的。我还给大家演示一下。比如说我这个软管型号我写错了，写成了123的一个软管型号，我检查了数据了，它有红色的，我不改它，
我就当没看到，不改它。我点了分析数据，看到没？就会提示错误，不能够进行。如果我把它改掉481，把它改成正确的，我再点它数据啊，正确的提示已经出来了，然后再点一下分析数据，这些个都出来了。如果比如说我这个 CK 这个地方，我再举个例子 ，CK C 轻型直接的我写错了，写成 CK， 我检查了数据，我不改它，然后我再点分析数据，这也刚才的错误没有出现，可是我们看一下扣押接头清单里面出现了一个 ECK43的这一个接头，这个接头是没有的，是没有这一种接头的，我们统计出来了，这一项是不存在的，所以这个检查数据是很关键的。我们一定这些被点了检查数据之后，数据里面有红色的，就表示你这个地方是有问题的，你一定要把这个地方改正到点检查数据的时候提示这一个句子，就表示，然后屏幕里面没有红色，就表示这个整个数据是正确的。整个数据正确了之后，然后我们再点分析数据。我们点分析数据之前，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点分析数据之前一定要保证软管总成清单，就比如说软管总成清单是这个样子，里面没有内容的，扣押接头清单里面也没有内容，软管清单里面也没有内容，这就是为什么我要之前点一下清除数据，一定要保证这个里面没有内容的，然后我们再点分析数据，那软管总成里面的扣押接头里面就都那个填充出了数据。我为什么要每一次点分析数据先点一下清除数据呢？您比如这次我不点清除数据，我还点了一下分析数据，那我们可以看到它在后面累加了有8根管子，事实上我们的原始数据里面只有4根管子，扣押接头这个里面也有变成了16个扣押接头，就是这和实际是不相符的。因为它是把这个东西重新，你每点一次它就重新统计一次，可是这是不正确的逻辑，所以你在点分析数据之前一定要保证这个里面是空的。你看到没？现在已经有8个了，如果你不把它搞成空，不把它删除成空的，那么如果你再点一次分析数据，那它后面又变成12个，会慢慢的往后累加，这也是。怎么样把它变成空的呢？在点分析数据之前，你点一下清除数据，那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已经全部都变成空的了，这个时候你点一下分析数据，然后这一个结果就是非常准确的一个内容了，是一个非常准确的内容，这就是清除数据。所以大家有几点一定要注意。首先，把软管总成的清单粘在里面之后，可以粘到任意位，粘在里面之后一定要点检查数据，直到出现这一句然后屏幕里面没有红色，这表示你的数据检查是没有错的，如果有错一定要修改。另外，点分析数据之前一定要保证这个里面是空的，你看这种情况是不允许的，一定要保证这个里面是空的。保证这个里面空的方法是点一下清除数据就可以了，这里面就变成空的，没有什么内容了。所以点检查数据了之后一定要保证是为空的，保证为空的方法是点一下清除数据，然后这样的时候再点分析数据，那里面的内容就是正确的了，看到没？这里面内容就变成是正确的了，这是这个样子，变成是正确的了。这就是这一个工具的使用方法。这个工具对大量的数据和对大量的数据来讲的话肯定是更加有优势，少量的数据来讲的话也是有优势的，因为它主要的优势并不是速度，它主要的优势是准确性。这就是这一个工具了。那这个工具有一些细节我给大家说一下。首先是这个工具的使用范围一定要，就是这个原始数据粘贴的范围一定是 A1 到 Q1万，
Q1000呢，说错了 ，Q1000一定是在 A1和 Q1000这个范围之内。你如果超过了 A1到 Q1000，那 Q1000在什么位置啊 ？Q 在这个位置 ，Q1000下面很大了，反正我也不翻了。一定要在这个范围内，在这个范围内的任意位置，站在这任意位置都可以。一定要在这个范围，出了这个范围的话是不能够统计的。一个是这，另外一个是就是这个点这个按钮的顺序，我刚才也说过了，这是非常关键的，否则的话会统计错误。还有是检查数据的重要性，我也是说过了的。然后说一下这个数据库，这个数据库接头扣押接头的型号，我仅仅是采取了录入了43系列、70系列、73系列这3个系列里面公制24度锥的以及法兰油口部分这2个部分的扣押接头，因为这3个系列以及公制的和法兰油口，这是最常用的一部分扣押接头，我把它归纳在这个里面了，这就是归纳在这里面了。其他的比如像英制螺纹的这些个我就没有统计了。另外的一个是我们能统计的软管，是这里面列着的这几个软管，仅仅如果你超出了这个里面列的软管型号，那么这个工具是不能统计的，是这个。这就是我们这个工具算不太那个强大的地方。不过我这个工具也只是为了满足平常大部分的工作的。至于还有一个就是有一部分的这个软管比如说像这种形式书写的20411、20491这种格式书写的我这个工具是不能够分解的。我这个工具仅能够分解派克，就是按照派克的书写规则来书写的，像这种书写的规则来书写的软管总成，像伊顿、永华这种规则是不能分解的，这也是这个工具局限的地方。不过这个范围就是不论是这个上面所说的这个粘贴的范围 A1 到 Q1000 这个范围，还是说我们要统计，要把这个像这样书写的软管总成呢，也要能像这样统计，都是能做到的。只要把这个代码做些许修改就可以能实现。也是能实现的，至少是把这些代码做一些修改也是能实现。就把这个里面做到粘贴任意位置没有范围限制，这也是可以的。只是修改的幅度比较大，以及你说我不只是43、73、70、73系列，我要添加其他系列的，然后甚至说我要添加英制螺纹的，或者是说然后软管总成我要添加其他更多的软管总成也是可以的。只是说要修改一下代码。那我刚才也说过了，我写这个工具的目的只是为了让我们日常的工作能够更快更有效率。这个工具并不是为了让所有的软管总成都能够实现这一个功能。我个人认为的话，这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工具，所以我推荐给大家，希望大家能喜欢。如果有人对这个工具有兴趣，想要这一个工具的话，那么请给这一个邮箱发邮件，这是我的邮箱。如果我收到了你的邮件了之后，我会把我的这个工具发给你的。这个工具的话是我自己编写的，绝对原创，所以请大家放心的使用，不会带来任何的麻烦。这个邮箱给大家看一下。如果大家对这个工具有任何的疑问，欢迎给我发邮件。谢谢大家。我还最后说一句，这真的是我个人觉得是一个很不错的工具，希望大家喜欢，谢谢。